看过了钢铁之躯麦德凯的爆料后，感觉还是前面两个忍者时装做的稍微好一些。阿斯玛的桀骜之刃时装估计很多人已经拿到了。这个时装之前调整过，一技能两段减了2秒 CD 时间，但二技能两段都加了2秒 CD 时间，并且降低了2个奥义的伤害。巅峰时期的桀骜之刃阿斯玛二技能命中后衔接奥义的伤害很高，而且是抓取到以后无法替身，现在的伤害低了很多。一技能命中后的奥义伤害倒是没有降低太多。这个时装的强度并不算低，普攻第三段身上闪光的时候有个隐藏普攻，但基本用处不大，偶尔可以反向骗一手。双技能的第一段都有一定的歪轴，二技能的无敌位移速度很快，主要注意的地方就是技能命中后衔接的奥义是霸体，可以被一些抓取或者节奏伞等物件破掉。那么再来看一下这个桀骜之刃阿斯玛的实战效果。国の民のためなすべきことをなす。